季节牧师第一次穿这样，就知道今天是一个非常欢喜的日子啊。我们今天要举行圣礼典。那我们刚刚在白礼堂的时候，我们也有举行受洗的一个典礼。再一次呼吁一下，是我们下个礼拜补充一下，下礼拜我们是合堂下礼拜我们青少年也要到外面去夏令营，所以我们下礼拜是合堂，9点半合堂。也欢迎那个青少系邀弟兄姐妹去参加夏令营。重温今天受洗。我们每次透过圣餐礼拜，再次提醒我们跟随耶稣的人，要活出敬畏上帝、爱世人的一个生命来纪念他。今天我们有很多的兄姐，刚在我们的义堂，他们下定决心，就像当初我们在座某一些人，我们一样，我们在上帝跟众人的面前，我们受洗，信仰、告白、悔改、认罪，我们成为上帝的孩子。成为一位基督徒，受洗成为基督徒，不是拿到进入天国的门票就结束，成为基督徒才是另外一段新生命的一个开始。信仰是需要我们用努力去打拼的，就好像我们人一出生，从婴儿开始，我们渐渐会爬、会走，甚至会跑，就好像一粒种子落在土里面，每一个人的种子都不一样。有的人需要灌溉，他才能成长；有的人呢，有的种子是不需要灌溉，他才能成长的。怎么说呢？所以在信仰旅程当中，每一个人受洗之后，像今天崇文他受洗之后，可能会有很多的挑战。可能有的人受洗之后当基督徒很顺，可是有的人当基督徒，他的生命旅程是不一样的。上帝量给每一个弟兄姐妹都不一样。一些牧师特别拿了一个种子给大家看今天有拿道具这个种子是金门高粱的种子，这么小一颗他喝的金门高粱这个种子是不需要水的，你看起来种下去不需要水，有水的话它就烂掉。当没有水我们觉得很心疼太阳晒，然后整个土裂开。可是因为它在这样的环境，它才能出来，才能长出来。长成多大呢？这只是简单的金门高粱，这个是金门高粱，它这边长出这样子这个是梅牧师做的扫把，我们在这边做的扫把。我们的生命是要经过锻炼的，因为在这21世纪，基督徒受在外在的引诱的挑战超过以前。以前我们可以想象，似是而非的价值观冲撞了我们的信仰。我们对信仰有没有一个觉悟的一个决心？到底我们是要信的，在我们安全范围里面来信这个信仰，还是我们要奋不顾身来信这个信仰？但是不管我们的觉悟是如何，圣灵总是用说不出的叹息在替我们每个弟兄姐妹在祷告。上帝爱世间人的心意永远不会改变。今天丽娟长老所读的圣经利未记11章44节到45节，我们一起来读一次好吗？我想大家可能今天还没有读过圣经来，请。我是耶和华你们的上帝，所以你们要成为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你们也不可在地上的爬物污秽自己。我是把你们从埃及地领出来的耶和华，要做你们的上帝，所以你们要圣洁，因为我是圣洁的。如今上帝对以色列百姓又有不一样的要求。利未记11章开始记载，我们都按照新眼光读经，我们在看，有很多食物条例，一一很仔细在介绍。其中不管是地上爬的、水中游的、天空飞的，以及一些昆虫，这些动物，上帝很清楚的吩咐什么？哪一些动物是干净的、洁净的？哪一些动物是不洁净的？洁净的动物我们才可以吃，不洁净的动物呢，不可以吃。利未记第1章到第10章，耶和华上帝对以色列百姓也有很多祭祀的一个条例，以及祭司他该遵守的一个
服侍的一个态度，该遵守负的一个责任，什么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这个规定一条一条。现代人最不喜欢一条一条，好像很律法一样。所以我们从利未记第1章到第11章，不管是敬拜或者是食物条例的一些规定，上帝绝对不是故意找麻烦，要成为以色列百姓的一个重担。上帝的用意是要让以色列百姓跟其他的民族是有分别的，因为这些规定成为以色列百姓跟其他民族是不一样的，也让这些规定成为他当初从以色列、从埃及地把他们救赎出来的一个恩典的一个记号。今天的经文11章44节到40节，重点是说：我耶和华是你的上帝，我是圣洁的，你们也要圣洁。一直在重复，我特别将你们从埃及地领出来。他不领别人，他特别领以色列百姓，要做他们的上帝。我是圣洁，你们也要圣洁。在这段经文里面出现了2个一直重复的上帝跟圣洁。读圣经里面，如果读到这样，代表这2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们要重新来厘清一个观念，第一个就是上帝。我们人的受造虽然有上帝的形象，但是人与上帝是不一样的。上帝就是上帝，人就是人。请问子晴跟我长得像不像？像，刚刚朋友的反应。子晴跟志梅牧师长得像不像？更像。更像，比较像。但是他是不是志梅牧师？不是，他只是像。这个也是一样，我们人只有上帝的形象，而且我们就是受造者。这是要让我们有基本的一个认识，因为很多人都想要把自己当作上帝，替上帝决定很多的事情。我们要知道，我们人是有限制的，有些事情我们不明白，我们做不到，不代表上帝做不到。圣洁，上帝的属定就是圣洁。一般我们在社会上面就会2分法，不是正的就是反的，不是好人就是坏人。在学校里面，不是好学生就是坏学生。但是救赎以色列百姓离开原来生活的地方的百姓的上帝他的心意，他对以色列百姓的要求不是单单是这样的。他不单单只是希望他们标准从坏到好，而是希望以色列百姓跟他一样什么？是圣洁的。很多人讲说宗教都是劝人怎么样？为善的，善就是好。当我们还没有成为基督徒的时候，我们追求都是那个善，那个好。可是当我们成为基督徒之后，我们要追求是什么？2个字。我们大家弄出来。当我们成为基督徒之后，我们要追求是圣洁啊！因为上帝是圣洁的，要成为上帝的子民，要成为圣洁的身份。世间人认为好的，这个好人怎么会死掉？这个好的，对基督徒来讲还是不够的。洁净跟不洁净的东西是没办法弄在一起的。2杯水，一杯干净的清水，一杯不干净的墨水结合在一起会变干净吗？当然是不会的，它一定会是肮脏的嘛。上帝对以色列百姓，不管是他们在敬拜，他们生活中间，他都这样来要求他们。这个就是分别为圣的一个概念。上帝从那边把我们放在这边，是不一样的。我们通过受洗这个仪式，就好像把我们当作活祭献在祭坛上面，代表我们怎么样？当我们去献祭物给人家，代表那个祭物就是归给上帝。我们也是一样，当我们今天受洗了，我们就把我们自己归给上帝。我们开始有一个不平凡的一个身份，是什么？就是基督徒也就是上帝宝贵的儿女。虽然大部分的时间，我们所处的环境还是跟非基督徒的同事、同学、朋友在一起。正确的说，在台湾，其实我们是少数，我们只有5%，有95%我们的亲朋好友、同事都不是基督徒。
我们虽然生活在一起，但是我们跟他们中间其实是有一条线的，有一条看不到无形的线，将我们跟这个世界是分开的。我们不要忘记了，我们常常会一脚踏在世界，一脚踏在上帝这边，是没办法，人是没办法脚踏两条船的。这个无形的线在提醒我们什么？提醒我们是属于圣洁上帝这一边的，因为我们已经被上帝分别作圣。我们要常常感恩这一切事情的发生，要不是上帝怜悯我们世间人，将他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当作活祭献上的话，就不会有我们。而耶稣基督所流的宝血洗净我们每一个人的罪，帮助我们跨越我们以前跟上帝的那条鸿沟。耶稣，他就如一座桥一样，把我们跟上帝连接在一起。我们因为犯了罪，失去了上帝的形象，因着主耶稣基督，他如同一座桥，又帮我们跟上帝连接在一起。他担当我们在走过他身上的一些重担，将我们跟上帝连接在一起。这是我们世人的福音好消息。好消息是什么？这个宗教绝对不是外面的宗教，外面的宗教绝对不会这样讲。好消息是上帝的儿子为世人而死，因为上帝的死让我们重新活过来。腓立比书2章4到8节，牧师来读：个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也要顾别人的事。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取其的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式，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却死在十字架上。耶稣基督的样式成为我们学习的榜样。我们在信仰的旅程，它成为我们在信仰旅程的一个标杆，让我们知道要成为圣洁的里程。成为这个信仰旅程，不是一个抓取、自私、贪婪的一个旅程。很多人会很惊讶，进来教会竟然是一个牺牲奉献的一个旅程。我们通过行公义、好怜悯，帮助我们成为圣洁。我们看别人、看弟兄姐妹比我们强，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不要单顾自己的事，帮助我们什么？成为圣洁。我们许多弟兄姐妹，他们利用礼拜六花时间分别为圣来切菜。通过那些东西，其实上帝通过那些东西的服侍，帮助他们成为圣洁。我们爱邻舍，如同爱我们自己，帮助我们成为圣洁。这绝对不是口号。今天在第一堂有一个英华说托出兵，他成为我们的弟兄姐妹。他来英华说托出兵5年了，他会想受洗。他说他看到浸会长老，看到许多的同工对待长者那个心，他受感动。因着我们把时间分别出来服侍，让我们成为圣洁。我们每个人都要背起自己的十字架，这是一个牺牲奉献的一个旅程。当我们这样不断的帮助，在往前行的时候，我们就越来越像耶稣的样式，成为圣洁的一个子民。今天我们有弟兄姐妹我们2堂的重温，他在上帝及众人面前来誓约，加入我们见证这个属灵的大家庭。这是一个不简单的一个决定重温，昨天我们在问道理说重温你为什么要受洗？爸爸邀请你的，爸爸邀请他。那我们回头他爸爸呢？他爸爸从小在教会到现在，已经40几岁。要做这个决定，真的不是那么容易。这不是一个简单的决定，因为他要离开以前他凡是靠自己的能力、才华来生活，如今他要想办法越过那条线，来到上帝的这一边。最后一节牧师要再次勉励大家，
当初也没有人逼我们要来到教会走这条信仰的道路。信仰的这条道路真的不好走，有欢乐，也有许多的一个眼泪。如果你是玩真的话，你如果是玩假的，会很开心，会很幸福。那你玩真的，你会碰到欢乐，也会碰到哭泣的时候。因为这个信仰要将我们生命的主权交给上帝。就我刚刚讲，我们因为受洗，我们将自己当作活祭归给上帝。上帝有时我们不明白，上帝为什么会让这些事情发生？上帝为什么要我们去这样子去做？明明是他不对，那你为什么要我去原谅他？要我去安慰他？但是我们今天不是归给上帝吗？但是这一条十字架的道路，却是一条不断让我们经历主同在恩典的道路。我们一起同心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救赎的恩典，将我们从万人当中，你特别呼召我们成为你圣洁的子民，成为要荣耀你的器皿。今天我们要与主同桌，主所主的圣餐。我们也想念我们在病痛中的弟兄姐妹，还在医院住院的赎会执事，以及因为跌倒的一个90几岁的红男阿嬷，以及一直被头痛困扰的一个陈立水爷爷，以及小光小雨的爷爷余波弟兄。主，你也来纪念他们，让他们有喜乐，有平安。我们也很高兴，今天有我们的弟兄姐妹在你的面前来誓约，他要成为你的儿女，进入我们建成这个属灵的大家庭。愿你施恩赐福他们，坚定他们的信仰。祷告祈求，奉耶稣的名求。